宝可梦让演艺圈也疯狂，已经没有人可以阻止我了，我一定要收服所有的神奇宝贝。哎，小心哦，抓宝可梦走路也要看路啊，宝可梦正夯，连艺人也抵挡不了他的魅力。这么多宝可梦都出现在吴克群的潮店，至于想要练等级的可以请教他。一奈女星小小玉，她练出稀有 CP 值又超高的火翼步和雷翼步，还占领两个道馆哦。娱乐动新闻也提醒大家，不要在边开车或边骑车的时候玩。巴刀